好，这一节我们要持续来关心到的是美国政府在关门之后所后续造成的一切的风暴哦。要来关心的是，现在军人靠着暂时的领薪哦，但是却是让这些75万的公务人员他们是没有薪水可以领的。另外就是美国关门造成了现在美国的航空界乱成灾，还有就是本来要针对这些50万的大豆农民做的补贴，也因为政府关门，现在这些资金全部暂停了。但是有一些产业，川普会特别来特别做补贴，这是跟选票有关的产业。等一下我们都会一起的来做解读。今天3个火线话题，第一个，政府关门终于正式到了进入到了深水区哦，因为呢，川普这时候动用了暂时权来替军人发薪水，但是公务员却是薪水断缺哦，这是稳定军心还是他的政治上面的豪赌？刚刚提到的航线现在也大乱了，美国的天空失控，尤其人手不足之下，美国许多的塔台没有人值班哦，航班现在误点的部分已经达到了5800架，本来应该是美国的旅游旺季，接下来还会有这个感恩节甚至圣诞节，美国的飞机能够飞得起来吗？今天会做解答。最后是川普会不会针对他的选票仓特别做补助，不管是针对农民或者是针对军人等等，他是否要放弃其他不重要的选票来保住原本的选票呢？今天会一起的来做关注。赶快来看到最新消息哦，是川普他是以最高统帅的身份，他说了，即使是政府关门呢，我也下令了，要让这个战争部的部长赫格塞斯动用一切可以用的资金，确保美国境内130万名的现任的军人能够领到9月份最后一期的薪水。但是军人能领薪水，数十万的公务人员他们可没这么幸运了，没有办法领到任何的薪水。那么现在做了一个最新统计，从川普1月份入主白宫之后，已经缩减了20万的公务人员。接下来他预估呢，被迫休假的这75万名的公务人员也会慢慢的做解雇。这些公务人员主要从事在医疗、教育、跟环保、跟社福等等领域，都是未来的一个重灾区。节目一开始来请教上这个怎么看？这时候川普动用所谓的暂时的权来保住这个军人的薪水，是否刻意制造这种暂时总统的形象？下一步他难道会有更大的军事行动吗？上这个怎么看？是的，首先我们看现在美国政府联邦政府关门这件事情，那现在持续的时间已经很长了，在我们现在录影这个时间其实已经超过10天了哈，所以这个部分究竟会多久？当然，我们来看联邦政府这么样的重要的部分，所有的机构在台湾叫军公教，可是就美国来讲，可远比这个当中更详细、密麻深入到基层哈，不止在华盛顿，包括在可能各州当中的联邦机构，比如说像司法机构，都会受到影响。那在这次当中，很明显的，其实还是来自于是在美国国内自己本身的政党之间的政治恶斗，因为主要它牵涉到的还是美国联邦政府的预算，以这预算当中涉及到的举债。那既然预算就牵涉到在整个川普对于他们自己政府当中的新的组织改革在这里面，所以在里头无论参众议会的部分，对这里头于是就展开了很大的碰撞。在这里头，即使共和党有很大也有一些优势的部分，但你终究在某一些的州当中的参众议员的部分是不见得都听你川普的话，所以这就为什么现在没有办法在参议院卡住，已经表决很多次没有办法通过的原因。本质它还是政党的部分的内斗，但我们必须来说，在这个内斗当中，其实川普有备而来，因为他作为组织就是要调整，特别是他在上任之前到现在已经将近10个月了，他就是要裁员，所以他现到顺道做裁员这件事情，当你看起来很气，尤其如果是联邦政府他们的家人，一定气死了。可是就整个川普的大的国家或整个他对于华府当中整个新的架构来讲，这是如他所愿的，他是顺势救局。好，我们同时来看，因此他懂得利用现在联邦政府关门时间，再来就是我们刚刚提到的这个，就是薪水都不发。我们刚刚讲军公教都不发了，可是军的薪水非发不可。对这件事情毫无疑问，它其实就是政治动作。我们比照台湾也是一样，就是都有一些对于政府预算的内斗，可是最后呢，在台湾就是会一直开特别预算，那要救灾或干嘛就非破不可。所以现在同样的，川普非常聪明、很贼的，直接丢出130万的部分的美军，全世界的美军，这背后意思就是130万的家庭，所以这个钱不给。
还得了吗？所以他其实透过这个政治方式在做博弈，要逼迫民主党方面来讲，你一定最后还是得过我这个部分接下来的预算，包括我的举债。那当然，民主党现在在抗拒这件事情，但现在所有包括美国的舆论都认为川普应该会赢哦。为什么？因为你在全面的停工，包括我们刚刚讲啊，天空啊什么的之类的这种空航人员，其他这部分都得有替代。但是对于130万的美军家庭，而且这些军人在美国的社会地位的价值排序非常前面，所以这个钱非给不可的情形之下，你最后还是要逼你要通过预算。所以我们整天看这件事情当中，虽然有很多个别的事情，但总的来说是川普在面对国内两党政治，特别在预算方面当中的这个信手拈来之作，是全部都是算计好的。那么一切希望他能够达到顺应到他对于他未来对于预算的规划跟使用权，以及包括对于裁员之后的新的美国联邦政府体制，他的这种想法能够实现。好，川普这一次看到政府停摆哦，只针对这些军人130万的军人给予薪水，这是政治上面的考量。但是确实现在看到航空方面呢，这个产业可就没有这么的幸运了。受到政府停摆，我们要赶快来看到的是，接下来尤其是旅游旺季哦，不管是这个圣诞节或者是感恩节，美国的航空业会不会出事呢？我们看到它现在在全美11个地区的空域或塔台都出现人力崩溃、人力不够的问题哦。航班在多个地方看到夜间的人手因为不够哦，都已经延迟达到90分钟。曾经有一天哦，全美误点航班高达5800架飞机耶。那么多个地方，包括了雷根、华盛顿机场，都已经没有什么人手了，甚至出现加州啊，这个是无人塔台，机师得自己协调起降哎。有一些这个员工、航管人员，他们更不爽美国关门哦，他们干脆就说呢，我们一起集体请病假吧，抗议政府停摆，导致航空业变得更加的惨烈。FAA 现在警告了，没关系，你们如果再敢持续的不来上班的话，我们就把你给解雇了。不只是航空业哦，现在美国的不管是它的这个博物馆啊，或者是动物园这些公立的，也是因为政府关门而关闭哦，那么会导致美国的旅游业损失金额高达10亿美元。干哥怎么看？接下来美国的航空业接下来要面临的危机？这已经1个礼拜，非常严重。FAA， 你竟然还能让这种情况再继续下去吗？我们知道航管员，任何国家的航管员是绝对不能够缺席，绝对不能够请假。你要请假一定要有代班人，为什么？因为只要是国际级的机场，它在24小时的运作之内，它一定要有人当班的。所以这个是我们的共识，也是常识。那你现在已经搞成这样说，加州地区已经有发现部分机场，它到了晚班的时候，没有人理你，那机师怎么办？在一般的小型机场，或是没有在终端雷达导引的机场的时候，是真的会发生这样的情况。比如说像中西部的那些农村州啦，那个有地方性的小机场，但是机师跟机师联络，大家经过无线电说，我跟你讲，我现在在多少方位，我现在多少高度，然后你多少高，你报给我，然后空中所有的飞机都要自己报啊？为什么？因为现在没办法，我们这样的，因为偏僻的乡下机场就是这样，南美很多机场也是这样，可是这不能发生在纽华克啊，你不能发生在芝加哥。我跟你讲，芝加哥、纽华克通通都受到影响了，而且加州就是一个机场叫伯班克也是一个大机场。它是最严重的，它一整个晚上没有半个人，然后机师跟机师之间彼此互相协调，我们怎么下去？然后还有2个直升机的那个驾驶突然在无线电里面讲说：“你们不用担心我们哈。”他们说：“我们根本没看到你们这2架小直升机，好不好？要是你飞上来的话，没有报告的话怎么办？要是你们不听无线电，怎么办？”所以大家就晓得说，美国已经搞到这个地步了。11个地区的空域，美国划分为24个空域。有11个空域的塔台人力崩溃，哇！我觉得这个是太可怕了。然后交通部长达菲竟然说什么？他说这个都是因为民主党害的啦，因为民主党不让这个预算通过啊，害我们现在连空中交通管制员他叫 ATC 简称 ATC。有13000多人受影响，都是就是民主党
惹的祸，害我们这样现在没有办法付你们薪水。然后你知道吗？全美有多少航管员用4个字形容是大发雷霆去请假？为什么去请假？因为他们没有办法缴那个汽车保险费，也没有办法缴他们的房屋贷款，所以他们就大家一起生气去请病假。然后达菲就讲了，他告诉 FAA 说：“我跟你讲，叫他们回来上班。现在虽然领不到钱，但是我们联邦政府会想办法。如果你不回来上班的话，你就是没有职业精神，没有职业精神，到最后会被解雇啊！用解雇来恐吓自己的最重要的产业链上的员工，你能够相信这会发生在美国吗？那它就是发生的，而且它还会再继续到圣诞节吗？因为还有1个多月的时间，现在部分的机场已经在开始进行补救的状态，也就是说使用特别预算把航管员给请回来。可是我说句实在话，如果再持续下去的话，破了上一次35天的记录的话，这些航管员可能真的不是现在啊，有一部分航管员真的去开 Uber 了，他们真的去开 Uber，赚钱养家了。你看问题有多严重。好，航空业受到非常大的冲击。那其实不只是航空业，我们现在来看到另外一个产业同样很惨哦。而且这个产业它非常的重要，因为它是美国很重要、川普的重要票仓，就是美国的农业。尤其之前我们聊了很多嘛，这个美国因为这个关税战不能卖大豆给中国之后，50万的农民可以说是血本无归，很多人哦。面临破产危机，甚至损失高达了数十亿美元的金额。不过现在雪上加霜哦，因为受到这个关税战的影响，大豆的价格暴跌就算了，玉米又因为干旱而受损，再来就是因为又是因为美国关门的影响哦。这些农民他们过去其实是可以查一些有关于他们在农业交易上面的行情的，不管是在农民跟贸易商呢，他们这一次都无法取得谷物资料或者交易的成交记录等等啊，所以他们农民是这样形容，他说：“我感觉啊，我们现在是在黑暗里面种田，不知道应该要怎么样来运作啊。”那白宫现在呢，更是说呢，本来要给农民的120到130亿美元的这个补贴计划，可能因为政府关门而停摆耶。这件事情出来之后，农民气坏了。那或许是因为川普又担心选票出问题，所以现在派了这个贝森特出来说，为了稳住农民，我们只能暂缓其他的付款。什么意思呢？就是说，我未来是不是只给农民补助计划，不给不管是这些公仆，刚刚说的公务人员，是这个意思吗？聂老师怎么看？为了政治嘛？是，当然选举很重要，票很重要。我相信各国都一样，身在台湾的人应该也很感受了哈。我觉得人民是这样子嘛，人民就是我讲民主有3大盲点。第一个，人民是干嘛呢？他们知识程度不高或接触不多，他们是盲目盲从、人云亦云以及自私自利。你对他好，他当然就会对你好。但是他现在碰到了一些很重要的重伤这些伤害的时候，他将来就不会去理你，也不会去投你，所以他必须要在这个地方要救，那就是救农民。我先讲一下太平盛世的时候哈，如果你都不做事就算了，结果你今天是战争激烈，我告诉你再不做事你就完了。为什么叫战争激烈？现在贸易战其实打得非常严重，因为我们回想一下，其实这个美国 shutdown 啊，政府 shutdown 是常常有的事。他第一次从10月到12月常常会 shutdown， 你去翻出有多少次？我还记得奥巴马刚上任的时候，他没有办法去 APEC 会议。当时2014年的时候，谁去的？刚开始去的13年、14年那一次的 APEC 会议在巴黎，就是习近平一个人而已。当时就没有奥巴马，为什么？因为政府相不过太平盛世，现在不一样啊。你美中打贸易战，穿1.0版，赤字3000多，就是中美之间呢有3000多亿的这 deficit。那当然经过了拜登，后来也因为中国为了跟美国稍微有点 compromise 的妥协，尽量买你大豆，剩下2000多亿。那你东西比巴西贵，比阿根廷贵，他还是叫你买。今天你这样打，一下100，一下140几，又打回来，又打上去。我跟你讲，这种喊话喊到人家知道对你第一没信，知道再怎么跟你谈都没有用。那你的东西不管贵不贵啦，我们也没办法谈了。我们就像生产全世界38%的巴西买可以吧？比你还便宜，你剩下31%，完了你的50万农民大豆就卖不出去了。
50万说多不多，说少不少。他的家庭如果是去乘上6倍。的话，这的人数就是300万，300万就是美国3亿人1%，这也算是一个很大的数目，所以他必须救。我先讲一下哈，现在大陆的问题很严重，就出口，现在就是贸易战打到他们的农民，就是所有的农作物很难出口，因为中国会用这种他们自己需求的底去找别的国家，像巴西、阿根廷有13%的这个大陆出口啊，这个巴西、阿根廷就超过50%，所以他丢到那个单就够了，所以他从5月到现在好几个月已经一颗大豆卖不出去，你说农民怎么办？我现在讲这贸易战打到什么程度呢？美国现在出口出现一个问题，就是你会卖不出去。第二个，进口也减少。我想进口还有一个问题，因为关税很高，到底进口有没有减少？我想这跟东西有关。如果我们在经济学里面有讲到那个价格弹性啊，如果是供给的价格弹性如果很高的话，我会讲变一个价格，那个出口商就会亏损，他会卖你，那你东西就买不到。第二个，但是如果当地的美国公民他们自己的需求的价格弹性很低的话，就价格变化，他还是一定要的话，我跟你讲，他不要不买，他就必须买单。一旦他是要买单，求着外国人去卖，维持你原价，他关税自己买的话，美国非通膨不可。你觉得美国现在问题严不严重？所以他现在不是太平盛世，也因此你在讲说，现在川普要干嘛？他必须要有他的标，必须救他的农民。那当然，这个当然就是他的一个政治生存游戏，他必须。在政治上活下去，也要让人们真的喜欢他。而且你知道，气功夫他已经不在乎，他已经多少次从斗局有多少次的方式，也告诉他自己说，反正尤其是不听我的，这些他就继续去除了。所以我现在重点就是在现在所谓激战的这个情况，他的关税不是他现在的这个所谓的让农民啊根本不知道数据如何在。这个又卖不出东西的时候，那农民讲这句话非常有道理，叫黑暗里种田，还不知道未来，这是很可怕的一件事。对，好，谢谢聂老师。那我们休息一下，马上回来。地缘政治、内中之争、战略价值、强权崛起、小国生存，现在与未来洞悉事件走向，掌握世界脉动，全球观点尽在环球大。